前面有五桌，但是那个大桌特别难排，要等很久。我们餐厅里面咖啡厅坐着，是不是今天很漂亮？你今天超漂亮的！哎呦，谢谢。好像看起来好像不是，你知道吗？我看了抖音，云姐抱得起那个天草。嗯，抱不起你。对呀、啊，你看看你自己是谁？你又不叫天草。啊，对，对，是我的。是你的问题。声音很大声吗？然后在后台我就口问云姐，我说云姐，你要以为我没看到你抱别人啊？我说为什么我抱不起来？那他说不一样，他找到原因了，他原因是我没有起效。我打算等会去买一瓶很大很大的矿泉水，把我抱起来了，回那个回中心，因为我们要停水，十点，我猜我们十点回不去。不行，那我们就得去澡堂子，我们就一起去澡堂子。看我中毒了的指甲。澡堂子可不可以？不全脱光，得全脱光。那我只去卸个妆。嘿嘿，这卸个妆也得全脱。我想换指甲了，因为我感觉我这个指甲特别像中毒的。对，后面云姐把我抱进去的。害怕。云姐，你们在干嘛呀？你们吃饭了吗？七点多了。云姐脸还蛮软的，我掐你的脸，看见了。这是啥呀？哇，谢谢大科学教的南瓜配对。哎呀，我又忘写公告了。什么公告了？把那个 Thank you。你们每次都还写群号吧？跟他写。谢谢。对，写群号。啊，加了我的群号都没有人加我群，谢谢保安的万圣夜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剩下好声音的时候一砸。脚就发现不对劲儿，我的鞋要掉了，搞得我都不好意思，搞得我都不敢跳。对，好万圣节啊！但是它很快，我觉得这个特效太快了，我有点。妈妈，我今天就是在油管有点心塞。哦，就是谢谢保安的南瓜配热血，因为什么？他们才跳两年嘛，就还非常的有激情、有热情，就是还是会为了充满无限的，就是对啊，像不像那个南瓜？就是那一瞬间，其实有感动到我，因为我感觉这个是我身上好像。地上有很多亮片，然后很滑，很打滑，然后那个鞋子的鞋带没绑好，然后整个要掉了。所以今天就在他之前那段话中，我其实很感动，但是也有那么一瞬间的难过，就是感觉好像自己的青春就是啥呀？但是刘淼不是才跳两周年嘛，然后说办了生日公演，当时他就说的那些话，就是有感动到我，就是有让我想起刚出道的自己，就是意气风发，然后有很多的理想，有很多的。我都四年了，你五年了，六年，对，今年冠军，所以那一瞬间有一点恍惚，就觉得当初的自己去哪里了？大家都是意气风发的，谢谢海神的万圣夜，谢谢。就是其实说出来还是有阳光，没有阳光，就是眼睛亮而已，小阳光。对，我总觉得。但今天看小鹏给我们写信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感动。变成老人家了，不是老，就是变成老人家了。没有，我刚出道的时候就是一个小被手上要求连麦，谁刚来都不说。现在我在小马身边，对的，我在一个白道，你知道吗？我不在一个白道，我在小马身边，你敢来吗？谁出道的 Taylor 才出道，泰哥的那个。
出道，有没有在出道两年，我都已经四年了，那个、我才听。两分多钟，我当时就是练那个舞，后来我就是晚上唱的那首。天天说过。他们冷餐结束了吗？发现自己是个傻。他们去吃饭了吗？一直半身不能跳的时候，也没有人提醒你就跳这个。没人跟我说，就没人跟我说可以准备多少分钟的东西，然后我就自己准备了一首节目。哦，谢谢大眼萌妹的南瓜派对。看我的。这个商场全。青菜萝卜，我已经脸皮厚到一个地步了。史上最短生日公演，我也觉得亏了。谢谢卡吗？是，我就有个粉丝跟我，你们卡吗？他出去上洗手间回来，哎，怎么就开始变性了？我还不知道。还好就好，没跑。还不知道31号穿什么，感觉我的衣服都穿绝了，就是。你都穿绝了。对，就是一些成长吧。又空了，又没有衣服穿。其实我衣服挺多的，可就是这两件衣服没下来，现在只穿。我预约了，对。对的，我26号想去迪士尼拍照，但是不知道穿啥。听说万圣节要去。26。可以穿公主的衣服。公主的衣服。对，就现在哪去哪借啊？你想穿？你淘宝搜一下，有很多。26现在买应该来得及。今天都24，明天25，来不及。你找同城，我说说，好穿哪不穿？买不动。还给人家衣服洗掉啥？对，在等饭。过年的衣服你们都看腻了吧？你们应该不会想看了吧。交换衣服，这交换啥呀？我前段时间不是老穿小马的衣服。我们在交太阳就穿，全穿我的衣服，我说了随便穿。然后还给他洗掉啥？没关系、啊。你们的友谊还怕就掉色儿吗？对呀、啊，我就觉得没什么事。你给他洗破了都没事。那件衣服对呀、啊，我洗破。那件衣服你知道吗？我就穿过那么一次。我其实很多衣服都穿一次，我都没见过你穿。你看他穿一次就准备洗了给我。对。双十一的正好可以买衣服。我就觉得双十一他为什么要在月底搞这些活动？晚上好。对呀、啊，在月底搞这些活动，谁能买得起、啊？我也觉得。但是我还是。双十一刚好是我们发工资的隔两天。我买了两。我感觉也是，坐标好像。怎么说话的人好少，你在干嘛？买了两个的定金，一个定金10块钱，一个定金30块钱。对，我头发其实最近发质已经很差了，差到已经不行了。对。哦。他们说，哎，别人举报你说你有没有整开线？今天好像吸到一个新粉了，我刚刚看发牌，有人说今天被我的美貌所吸。没有开线，你是记错了吧？没开线，没有。一个人给我发私密发牌，没关系。看来今天有人入坑是因为我的美貌，虽然很有眼光。没有吧？今天被我的美貌所吸引。因为我的 vocal， 嘿嘿嘿。等一下，朋友们，我看一下还有几组。等一下，朋友们，我也看一下还有几组。嗯嗯，就他们俩可以看几组，我就在那听。还有五组，我们邻桌。走吗？走了。走了。邻桌的话，这个就是你的。邻桌了。让小贝他们，你快去通知小贝他们说，现在已经是我们了。我们的座号是多少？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没过去的话，人不齐的话，他会让我们再等一下。那个小马座号是多少？让小贝他们通知一下。跑吧，以为我是谁？嘿，快跑吧，以为我是谁？他们在哪儿？他们在这儿吗？
连个 WiFi 还是？我连个 WiFi 还是？谢谢白胡子老爹的玫瑰花。我也卡了。哎，忘记跟你们说了，忘记跟你们说，那个拜拜就下了，所以还是重新上来说一声。我连上网了，嗯，我下去连网。等吃了一桌，好像挺久的样子。希望另外一桌吃快一点啊，因为不知道他们一桌要吃多久。对，零号然后不是已经过桌了吗？所以就是为什么今天那么好看，不是一直都这么好看吗？B39，是小桌吗？小爱同学，那个人工智障吗？人工智障吗？是不是？期待下次，好呀好呀，下次给你们唱歌。谢谢海神的南瓜派对 ，Thank you。这光不太好，手举得好累啊！我的手举得好累啊！他们可能觉得我们是某一个主播团队吧，觉得我们像那个。昨晚休息得很好，因为我喝了感冒药，然后就很早就睡着了。我等会下直播，立马就先去订个矿泉水。主播团。我们可是偶像，我们是要成为大明星的，我们是大眼明星。为什么我的眼睛向上看的时候还挺大的？你们看，是不是？我向上看的时候眼睛还不小，为什么一睁眼看就不大？不是海底捞，是火烧云。那我今天你们看那个生日公演了吗？我好紧张啊，因为我不知道会不会下一场是我，下一场生日公演不知道是谁，但是12月应该是我，我就害怕了。就你知道吗？办生日过年前特别焦虑，会。因为是叶总说的是我生日的那周嘛，对。到时候有确定的再跟你们说，对，确定的再跟你们说，希望你们都能来看我，我会提前说的。但也不知道是就是那个公演，就是那个新公演什么时候上，我刚好卡在新公演那。
哎呀，为什么就没有 C 呀、啊、？C 多少啊？我也决定蹲下来了，给你们看看偶像是怎么直播的。我们是连直播团队都不如了，现在都是坐在地上了。有没有 C 呀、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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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饿，好饿！我要饿晕了，我要饿晕了。火烧韵好像是挺火的，我没有吃过。只要我们。就是只要我们不在意旁边人的眼光就 OK。 不是火锅，是一个菜，泰家菜好像。第五零号吗？我们是多少来着？呜、哦、来啦，这个点一般很少见呀。谢谢付出的万事业。哎，蹲着舒服，饿晕了现在。这个坐着腰有痛。嗯，谢谢付出的南瓜派对，举个星星。南瓜派对那个南瓜。油管时期是什么？就是太快了，这个特效太快了，快得令人。沈老师声音不错哟，怎么就声音不错了？嗯，会好好休息的，因为今天休息够了。那我现在特别害怕今天停水，怎么办？这特效吧，也弹幕等得够严实，他弹幕到这儿。我就这样，不把我脸打严实就已经很不错了。我好饿呀，好饿呀！一坐怎么这么久啊？我能吃快点吗？吃快点呀！再不吃快点，我就啊！对，坐着腰好痛啊！我就进去问，吃饱了吗？吃火烧云，泰家菜，听说特别好吃，我没吃过。看饭店能不能送免费？怎么 A 和 B 都有，就是没 C 呀、啊？咋回事呢 ？C 咋的了 ？C 大桌，等老久了。哎呀妈呀！我气的口音都变了。对，谁只有两桌，轮流换。谢谢，验证金韩巧克力。你说我东北系的没有？没有，哪来的？俺是广东的。俺们那个都是过了一会儿。跟汕头很近，对，潮汕的。啊，我刚开始说话有东北味儿吗？没有吧，没有吧。没有啦，我跟孙二月在一起的话就会有一点，嗯，然后已经离开他很久了，所以就没有了。我唱粤语歌请你念到位，我粤语歌能够唱准70%吧，因为我的老家不说粤语。我要晕了，我晕了。我离饿死就差那么一丢丢。没有，赵天阳是东北的，是吧？
内蒙那边的，是不是跟东北有关？但没有什么东北味儿。前台没有备小零食，一点都不像在海底捞。可可是四川的吗？我不知道，我要是不知道会不会被骂。就是我不知道他是哪里的人，会不会被揍。直播吗？啊、我们是拍抖音美女街拍的，你看我们相机都在这儿。正好能帮我们拍一下，是吧？啊，不好吧，不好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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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是那个啥，啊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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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好，不好？拜拜。加微信吗？不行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拜拜拜拜。拜拜可能我长得惊为天人吧。真的是惊为天人，哎呀妈呀！我吹牛，你还顺着我说。啊，还不是 C。人家没瞅见你们，你们躲这儿，对。他俩心里不平衡。我后面还有 Coco 和甜甜呢。我背后还有 Coco 和甜甜呢。怎么就只问我呀？是不是说明他俩没我好看？你敢大声说不敢？我怕被揍。嗯，我怕吹牛被揍。没有了，因为他们迎面走过来，他们都是背对着，看不到脸。他们是背对着，他们是迎面走过来的。他们就是沉浸在自己的，他沉浸在跟他们粉丝聊天的世界里。怎么塞这么久啊？我就想冲过去把饭塞到他们嘴里，给他们哐哐两拳。怎么猖狂他们知道吗？接着哐哐塞他们。是南方的苏州女子。嗯，聪聪是什么呀？聪聪是哪里的？河北哦，石家庄。那是东北的吗？属于北方吗？看不出来呀，Coco。看不出来是北方。他们在说 C11， 我们是 C9 是吧？是。坐地上好累啊！我去问一问 ，C
C19 哈。我问。你好，请问 C19 还有多久啊？C19，看见。大概就是。啊，好久，他们吃好久。经过两个店铺就到了。下一桌。下一桌还是下一桌？我说他们吃好久，好气人。哎，怎么可以让我们大美女等呢？哎。我一个大美女坐在这儿等，陈小爱粉丝冲了他们，我说他们吃太久了，陈小爱粉丝冲了他们，我就吹吹牛，反正人家也不认识我。我就是在这过过嘴瘾，人家慢慢吃慢慢吃，我就是在这吹吹牛，慢慢吃慢慢吃啊，慢慢吃慢慢吃没关系。长一个痘你看，还好有你们陪我，不然我在这儿也好无聊。我今天做头发，然后大鱼子给我烫头，我说不要烫太蓬了，显得我脸太小。他啪的一下差点打我。你看头一爆炸，是不是就显得头脸很小，对吧？头发在爆炸就显得脸。小贝给我买的那个药擦嘴的。擦嘴，我那天问小妹，我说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，她说因为看你可怜。喜欢你一下吧。我都是什么后边喜欢谁喜欢谁。你那天我问你，你为什么喜欢我？你为什么对我好？小贝说看你可怜。没有，哪有我？有吧？嗯。不仅仅是因为你可怜吗？那还有因为啥呀？还因为啥呀？你自己为什么感受不到呢？是爱吗？是责任吗？是责任。是因为漂亮吗？哎，今天被爱了吗？我也被油腻到了。干嘛？瞅你俩，你冷，瞅你好，你冷，瞅你美丽。嗯，啊，我的妈，怎么没见呀？对，我今天刚也亲了他，女人说的没错。亲我了吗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没有，就好凉啊！过了一下。哦。我大概就是一个多小时。我没有发现。妈妈，怎么还不能吃饭呀？然后大
没有被撩废。我撩的把眼都这样了。不过我们八点的时候，把眼都放上天了。过了33，加上楼下也是有一个小时吗？书不见，我一听笑寒声。我的人生无限可能，无尽的人海浮沉。用尽此生只为看看能不能。谢谢龟的恶魔头像头饰，今天漂亮吗？我刚刚跟那个谁来着？我本来想在这，为什么那里一堆女孩子看，瞪着我看呀？你们看。就他们一直这对女孩子一直看着我，你们是因为我坐在地上吗？我蹲起来了，哎呀，我蹲着吧。难道就不能是对我的对象打视频电话吗？哎呀，宝贝，你们吃，宝贝，你吃饭了吗？我马上就要去吃饭喽。吃饭的时候要想我哦。嗯。哎呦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很久才能见一面？为什么一周才能见一次啊？吃饭的时候也要想我哦。你看人家还吃不上饭，不高兴。今天我要吐了。假装在跟男朋友视频，因为他们家就两个大桌，来回打扰这个人。啊，我都没挂，你好意思挂我的视频电话吗？我又不想挂，我不想挂。为什么不是女朋友？女朋友也可以呀、啊，女朋友也可以呀、啊。遭嫌弃了，那我挂喽。你再说一遍，挂喽。是不是蓝色的钥匙扣，手工的那个，手工的那个？收到了，收到了。假装嘛，假装嘛，假装嘛，不然人家看我在这包叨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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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叨，也不知道我在干嘛。一般是不是谈恋爱都是这样子的？就是谈恋爱都是这样子的。你们现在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不能说你们，你在干嘛？刚吃饱。
是在外面吃饭还是在家吃饭呀？在家吃饭还是在外面吃饭呀？在图书馆背书旁边有女同学吗？有女同学吗？你对面的是女孩子吗？已经进被窝了吗？好吧，身边没有人，别人就好了。不行，我觉得有点油了，我现在要吐了，现在，代入不了，我不知道以后我不，我自己代入不了我自己，我要吐了，现在。只要我把你们忘了，我就吃得下去。等会我去吃饭，你们要想我哦。对不对？我搬本去了是吧？我好不想挂电话哦。聊五分钟吧，八点挂好不好？八点挂好不好？说你们搞得好像海王，哎呦！说你们搞得我好像海王。我哪里是海王啊？不是，我是一个一心一意的女人。小贝是他不放过我，不是我不放过他，是他不放过我。这怎么能选一个呢？一个儿子一个女儿，你说我能怎么选？选不了啊。谁在杀猪？
小孩才会选择，大人全都要，好吧？大人全都要。我也是呢。哦，这些闺女能说的太对了。哎呀 ，C 怎么就一直没人？哎，我们小桌多少？去了。